未来10年，你还想靠死工资过日子吗？行业在变，职业在迭代，很多岗位会消失，但也会冒出很多新机会。普通人想赚钱，不用拼爹拼学历，选对新职业赛道，练对技能，就能借势赚大钱。今天就给你扒透未来10年普通人最赚的6大新职业赛道，每个赛道都给你讲清楚岗位、薪资、入行方法和避坑点，看完直接落地，年入20万不是梦。AI 应用赛道，低门槛蹭科技红利，普通人也能进。AI 不是只有算法工程师，AI 加行业的复合岗位才是普通人的机会，门槛低，需求大，薪资还不低。AI 训练师、数据标注师，薪资兼职时薪30到50元，全职新手8000到12000元每月，熟练后15000加。核心工作给 AI 模型标注数据，优化算法，不用懂编程，细心就行。入行线上短期培训1到2周，考基础证书，接单平台或企业执照。避坑别碰高抽成中介，优先选医疗、自动驾驶等高质量数据标注单。AI 垂直应用顾问，医疗、教育、零售，薪资12000到18000元每月，有行业经验后25000加。核心工作帮行业客户落地 AI 工具，懂行业流程加 AI 基础就够。入行先学行业知识，再补 AI 基础，从助理做起，3个月就能独立接单。避坑别盲目学通用 AI， 聚焦一个行业深耕，形成壁垒。新能源双碳赛道，政策兜底，绿领高薪不内卷，双碳目标加能源转型，新能源赛道迎来5万亿投资，新职业需求暴增，薪资稳涨，普通人闭眼入。光伏运维工程师，薪资8000到15000元每月，项目提成另算，单站年收益18%加。核心工作光伏电站日常维护、故障排查，效率优化。入行参加厂商培训1个月，考低压电工证加光伏运维证，优先去县域电站，竞争小。避坑别去无资质小公司，安全第一，薪资低于6000元每月别干。碳足迹核算师 ESG 合规专员，薪资1万到2万元每月，企业需求大，政策强制合规。核心工作帮企业算碳排放，做 ESG 报告，对接认证机构。入行学 ISO 14064标准，考碳管理师证，从中小企业入门积累案例。避坑别碰虚假认证，合规是底线，赚长期钱。研发经济赛道，3亿老人撑起的万亿市场，越老越吃香。中国60岁以上老人3.38亿，未来10年超老龄化、适老化、健康管理等岗位需求暴增，政策补贴多，利润高。适老化改造设计师施工员，薪资单户收费1.5万，毛利率40%，团队月入10万加。核心工作给老人家庭装扶手、防滑地板、智能监测设备等。入行学老年人体工学，考老年能力评估师证，和社区养老机构合作获课。避坑别偷工减料，安全第一，优先做局部改造，降低获客成本。老年健康管理师陪诊师，薪资时薪200到500元，月入15000加，时间灵活。核心工作帮老人做健康规划、陪诊就医、慢病管理。入行参加健康管理培训，考健康管理师证，线上接单或和医院合作。避坑别夸大效果，诚信为本，建立口碑后客户会主动找你。低空经济赛道，政策开路，订单接到手软。低空经济是未来10年的新风口，无人机、低空物流等岗位需求激增，普通人不用大投资就能入行。无人机运维，非首行业应用，薪资航拍单场赚几百，巡检质保月薪8000到15000元。核心工作无人机质保、电力巡检、婚礼航拍等。入行考无人机驾照 OPA， 短期培训1个月，对接农业、电力、文旅等行业客户。避坑别违规飞行，先办空域申请，安全第一，别接超能力范围的单。
低空合规代办薪资，帮人办空域申请，月赚1.5万加，无成本纯赚服务费。核心工作，帮企业、个人办理无人机飞行许可、空域申请。入行，熟悉低空政策法规，和民航部门、空域管理机构建立联系，线上线下获客。避坑，别承诺办不到的事，合规代办，不碰灰色地带。5. 智慧农业赛道，乡村振兴风口，赚钱又稳定。农业早不是面朝黄土背朝天，智慧农业、农产品电商等岗位，政策补贴多，风险低，在家门口就能赚钱。1. 智慧农业技术员，薪资8000到15000元每月，加项目提成，政策补贴多。核心工作，无人机植保、智能灌溉、土壤监测等技术服务。入行，学农业技术加智能设备操作，考农业技术员证，对接合作社、种植大户。避坑，别盲目投入设备，先做技术服务，赚稳定服务费。2. 农产品直播运营，定制化，薪资底薪1万加提成，做得好年销500万加，利润丰厚。核心工作，搞果树认养，农产品定制直播，吸引客户下单。入行，学直播运营，打造个人 IP， 和农户合作，轻资产起步。避坑，别夸大农产品效果，保证品质，建立复购。6. 跨境电商新兴市场赛道，零外贸经验，靠提成赚大钱。跨境电商已经从欧美市场转向东南亚、中东等新兴市场，小语种加电商运营的复合岗位，普通人也能做，提成高。1. 跨境电商新兴市场运营 ，TikTok Shop、Shopee， 薪资底薪8000到12000元加提成，做得好月入2万加。核心工作，选品、店铺运营、推广，对接新兴市场客户。入行，学跨境电商平台规则，懂小语种、东南亚、中东语言，从助理做起，3个月就能独立运营。避坑，别卖侵权产品，熟悉目标市场法规，控制物流成本。2. 小语种本地化专家，薪资时薪200到500元，翻译加本地化服务，无成本纯赚。核心工作，跨境电商产品翻译、文化适配、市场调研。入行，精通一门小语种，印尼语、马来语、阿拉伯语等，熟悉跨境电商，线上接单。避坑，别翻译错误，尊重目标市场文化，不犯低级错误。7. 核心实操，普通人入行新职业的3个关键步骤，懂了6大赛道，不用迷茫，按这3步走，直接落地，快速赚钱。1. 选对赛道，结合自身优势，优先选低门槛、高需求的岗位，比如 AI 训练师、无人机飞手、农产品直播运营，不用大投资，快速试错。2. 练对技能，每个岗位都有核心技能，比如 AI 训练师要细心，懂数据标注；无人机飞手要会操作，懂合规，参加短期培训，考相关证书，快速上手。3. 精准获客，对接行业客户，线上接单平台、社区、合作社等，建立口碑，客户会主动找你，形成良性循环。8. 避坑指南，新职业别踩这3个雷，踩中直接亏。1. 雷区1，盲目跟风，看到别人赚钱就跟风，不了解行业规则和风险，比如盲目投入无人机设备，结果没订单，亏光本金。2. 雷区2，忽视合规，新职业很多有政策法规要求，比如无人机要考驾照，办空域申请， AI 训练师要标注合规数据，忽视合规会被罚，甚至承担法律责任。3. 雷区3，贪多求全，同时做多个新职业，精力分散，每个都做不好，聚焦一个赛道，深耕细作，才能赚大钱。未来10年，新职业会层出不穷， AI、新能源、银发经济等6大赛道是普通人的黄金机会，低门槛、高需求、政策服，选对赛道加练对技能，就能借势赚大钱。别再卷死工资了，现在就行动，选一个你感兴趣的新职业，参加培训，考证书，对接客户，开始赚钱。记住，机会永远留给有准备的人，现在不惧，未来10年
你就是赚钱的那批人。现在评论区聊，你最想入行哪个新职业？如果今天的内容帮到你，赶紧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让更多人抓住新职业红利。订阅频道开通知，每天分享新职业干货，帮你快速赚钱。最后送你一句话：未来10年，选对新职业，赚钱不用愁。下期见。